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11月30号，星期三啊。那我们今天呢，拿到了四川方面啊，好像是实访，四川实访啊，他在这个传达中央呢秘密文件的一个内部会议，内部会议的一个录音啊。我这样，咱们废话不多说，咱们直接先听录音，听完录音咱们再说这个具体情况啊。但他说的呢是这个非常浓重的这个四川的普通话，那不是四川话，但是是四川普通话啊，听起来挺费劲的。我尽量呢给大家那个翻译，然后你看你带着耳麦一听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啊。我先开始啊。第14根全进行测，三次抗原检测。那么这个模式就是中国即将要，他说那么这个模式就是中国即将推行的新的防疫模式，推行的新的防疫模式。声音效果行吗？在里边还可以啊，接着放啊。我们就再次告诉你，这是上级的要求，不是私。我们就在此告诉你，这是上级的要求，不是十方。方决定，十方没得这个胆量。等会儿我往后来一点啊。我们就再次告诉你，这是上级的要求，不是四方的决定。哎，这是上级的要求，不是四方的决定。四方没得这个胆量，也不是这样决定，而是四川省。而是四川省，当中央的意思我没听懂说什么。他说，而是四川省受中央的这个任务分配，受中央的任务分配，这而是四川省呢受到中央的任务分配。四方下达的秘密文件，给四方下达的秘密文件。那我再往上来点，再听一听啊。四方没得这个胆量，也不是这样决定，而是四川省受中央的这个任务分配，任务分配给四方下达的秘密文件，要求我们开展先期试验，就叫闭环管理，迅速建立。看这叫做呢什么闭环管理，迅速建立。全民免疫体系。没听懂，你们说的这什么话呀？这是中国话吗？你们明白这个意思吗？你们能明白这个意思吗？啥叫迅速建立全民免疫体系？就是都感染一个，对吧？他把本质点出来，就是要让我们全校的师生员工都，就是要在我们全校的师生员工都感染。当然，除非你本身的免疫体系不好，怎么好像就是都感染。就是除非你自己的免疫系统的不好，感染就感染不了你，放到你那个，不知道有个女的在旁边傻笑，不知道傻笑什么，她说了什么，她在这笑。所以同学不在恐惧，你发烧多半就是这个，哎，没得啥子，因为昨天通过抗原检测之后，估计哈，有一定成果，但是成果不够想象的那么好。因为还有6天就要解封了，那么假如说6天解封的时候达不到我们的试验预期，就是假如有一天要解封的时候达不到我们实验的这个预期，那这个就有点丧失了我们同学们以及老师们这么多天的努力。因为全国需要这个大数据，不仅仅是我们这一次进行这个试验的学校有30所，就是我们十方，我们十方中学一所，轨道学院一所，电子科大就十方分院一个。那么就是说除了学校十方面，有些企业工厂也进行了本次实验，就是说除了学校还有这个企业工厂也进行了本次实验，就是要搞一个群体免疫的一个实验。他就是大意就那么个意思，但他这个普通话说太糟糕了。国家会把这一个数据拿上去之后进行一个汇总分析，接下来中国防疫政策要产生重大的变革。对，就是把这一次的这个实验的数据中央拿上去之后，接下来整个的全国的防疫要进行一个重大的一个转变。第一个，我们要告诉你们，这一次的是中央的决策部署，就是这次的是中央的决策。我下面只是试验，试验。我们下面只是试验，只是试验。第二一个，那么为什么敢这样试验？难道是拿老百姓拿孩子们未来的这个祖国未来做重大牺牲？不是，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实验？老百姓要做出很大的牺牲，因为就搞群体免疫了嘛。是因为已经3年了，是因为呢已经3年了，这是第一段啊。再看第二段，就是因为呢为什么敢这样试验？难道是拿老？就为什么还就接上一段？就为什么要做这个事？因为他这个他传这个有这个时间限制啊。孩子们未来的这个祖国未来做重大牺牲，做重大牺牲，是因为已经三
已经三年了。根据科学的观察，根据科学的观察，根据这个病毒的演变，我们已经根据病毒的演变，我们已经发现今天已经发现。国务院又发了一篇文章，就专门在说这个事情。他们也有人就是说发了一篇文章，就专门说这个事情。奥密克戎的毒性已经小于等于流感病毒。就是奥密克戎的毒性已经小于等于流感病毒。它对人体的伤害已经微乎其微。它对人体的伤害已经微乎其微。只能表现出第一症状的，比如说肌肉痛啊、头痛啊，或者是有点咳嗽啊。我又听不懂了，他说的这是什么玩意儿啊！我的天。就是那个发热呀，没得其他太大的。你看我们是温度，这几天、昨前天都是发烧的高峰期，每天都六七十、七八十的增加。那么像这些人当中，到现在为止八天了，没有出现一例重症患者。啊，他就说，反正就是你看，我们最近这段时间特别厉害，每天都有多少人，但是你看到现在没有出现任何一例呢，这个重症患者。没有出现一例，马上要送医进急救的，没有。也没有出现任何一个需要急救的，当然都没有。大家都只是跟感冒、流感的症状差不多。大家都知道，这就跟感冒差不多。所以说，大家在和接下来和家长交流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事情告诉家长真相，不要让他再恐惧和疑虑了。就是大家接下来要告诉家人一些真相，不要让他们再恐惧了。这是社会其他层面接下来很快也会看到这个模型的推广。就是社会的其他层面接下来也会就是说有这种这种模式的这个推广啊，就都要这样的，全国都要解封了。它不仅仅是我们释放工作问题，你想释放哪有这个胆量，把这一千多万关都得做实验。就是我们四方呢，现在放在前面做实验，中央选了，中央看来不光选了他们这个一个地方，应该还有其他地方啊，应该我估计可能选了十几个或者几十个地方就开始搞这个东西了。所以说，我们反正现在有几个报道的，不得，一个都没得啊，不得。我们这女的在这笑什么？哎，怎么这么高兴？但是不排除，因为她有潜伏期3到5天。但是呢，他说他也不排除有什么3%的一个什么死亡率。现在反正因为奥密克戎嘛，我也说了，没有100%不死亡的，肯定放开了肯定会有人死，这没办法，这个对吧？买彩票还有人中呢，对吧？接下来这一周里头，但是现在你已经清楚了这个过程，你就不用。但是呢，现在这个疫情这个过程呢，恐惧了，不必恐惧，就不必再恐惧了。他说今天领导开会时说了，说我们四方中学也算是为国家的防疫政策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是这个实验当中的先驱啊。假如说我们14天要解封的时候，我们发现全校140多的人没有出现感染。假如我们就是说这么搞完之后，最后我们发现我们学校没事儿，好像这么个意思。有两种，这是第二段啊，然后最后一段。就比较强，但是另外一种就是我们防护做得好，我们的全民免疫系统没有建起来，免疫屏障没建起来，这分析4年是失败的。但是他的意思好像，如果我们这儿出事儿的话，就说明实验室就失败了。但是反正拿我们这儿做实验就是。所以说，上级要求我们。说起来你都觉得很搞笑，跟完全老的政治完全相悖，就是要增加接触。所以呢，他说上级要求我们就是要呢这个增加接触，就是说不要担心，我们搞的就是这个群体免疫的实验，知道吗？就没事，大家完全放开，就是完后不用戴口罩，然后呢就是增加接触，我们最后看看这个结果怎么样啊，就是要搞一个就全面放开的这么一种了，不用戴口罩，也不用注意个人卫生什么的啊，就是要搞这么一个实验啊。就是要交叉感染，就是要扩大交流，扩大交流。所以，等等，让我来点啊。交叉感染就是要扩大交流，所以为啥子要同吃？为啥子要同吃？所以要一起同吃，好像是在一起吃饭，好像是。还有自嘲。为啥子这女的我不知道她都这么高兴吗？上面在开会，她一直在那高兴。可是一块吃了，你知道？好，让你先自己聊，不要再自嘲。你
不做操，你不做寝室，你还想第一天给你关到寝室头送饭，那个还咋个建立？对不对？根本无法传播，建立不了。哦，好像反正他的意思啊，我听大概其实就是要一起同吃，然后要一起做操，都要搞，就是要扩大交流，扩大接触，因为要做这个实验嘛，就是这样的，不要怕，因为怕了之后反而做不出效果来。哎，想起来好像这么求学，哇，你好非人性哟、是，看起来好像是这么回事，但是这妹子是不是那意思就扩大交流，要大家要搂搂抱抱，高兴坏了，好久没抱抱了，不知道高兴什么。全球都是有利人了，所有国家就是中国一个，没有干这些事情了。他说全世界的国家，不能我来点，不能我说。全球都是有利人了，所有国家就是中国一个，没有干这些事情了。他说其他的国家都没有人敢干，人家都干了，都干完了，人家早都干完了。哦，不是不是，我听错了，他的意思全球人家那些国家都做了，所以呢如果我们现在我们再不做的话，他在普通话说的太糟糕了。等会儿再来一下，中国必须要走的，全球都是有利人了，所有国家就是中国一个，没有干这些事情了。就是全球的国家人家都已经不在这个风控了啊，他这么意思，就是这样啊，其他国家都干了，其他人都干了已经。我们如果再不干的话，我们如果再不干的话，我们国家的经济要受到严重的影响，就现在没办法了，我们不得不这么干，所以大家呢就没办法，我们是先去，我们先做这个实验了，我们要这个就是什么什么。我老百姓好多都要暴动了，就那感觉，就危害到社会的安全。所以希望我们同学作为学生，作为青年一代，应该要看得明白和理解支持。就是希望我们学生要作为年轻一代，作为新的一代，要看得明白，要理解，要支持。国家的大政方针。国家的大政方针。好吧，那大体上呢就这么个意思啊。他已经说得很清楚了。那这个呢，这个指示来自中央，是中央的秘密文件，下达给了呢这个四川省，他在省里呢开了会，等于在四川省呢选了几个地方都要搞这个东西，全面要搞，而且呢搞的呢就是说就是要做实验，然后选的呢是这个年轻人比较多的地方啊，像他们这是选的中学或者选一些企业，都是选年轻人比较多的地方，然后呢不戴口罩，不用再注意任何的这个卫生，要扩大交流，扩大接触，要一起同吃，一起呢在一起这个做操啊，一起呢这个交流啊都没有问题，然后最后呢要这个好像是维持呢这个14天，然后最后呢看结果是什么，国家想知道这个数据，然后要把数据呢报上去，有多少人得病，有多少人怎么着啊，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么个情况，我看看这还有什么。好，我看还有另外一小伙伴发来一个，这是什么，他说这样啊，这个说北京市啊，这是刚刚得到的消息啊，北京市也刚刚散会，防疫政策呢将会有巨大的这个调整啊，这个呢也是11月30号的这个下午的时候他们得到消息啊，北京市刚刚散会，完之后呢这个下面这个人呢就回得非常厉害，就说你就说是利好还是要加码吧，给我们说个那什么，那么他现在传达中央的指示精神，以后愿减的话尽减，你愿意减那么就减，如果你不愿意减就算了，阳了呢就居家，除非自己主动要求，否则不去方舱，这是北京的这个传达的啊，大概率后续楼宇也不要再看呢这个核酸检测记录了，就进楼也不用看了啊，说呢这是北京呢是刚刚散会，这是内部通告的啊，10月30号北京的内部通告啊，那人问这个准确吗，他说这个呢没有特别明确，但是很多社区已经开始不看记录了，前面几点是确定的，刚刚开会定的，这是确定的，是刚刚开会定的，那太好了，那大家说那这就是放开了呗，他说希望下午就有好消息，那么就有人就问那还需要上报中央批准吗，他说应该不用，那这是中央下达的这个指示啊，那么他说行，那下面就看了，只要有这个带头的打样呢，其他城市肯定跟进，谁也呢不想呢再让老百姓再这么埋怨下去了啊。那他说呢，说北京的样板间啊，北京是样板间啊，北京放开了，其他城市也会马上放开的，财政承受不起了啊。他说习大普奔的好消息啊，以后单位要阳了，在家里自愈测抗原，阴了就来上班，也不用呢再上报了啊，阳性也不需要再上报了啊。那这样就确实放开了。那他有人就问他说，今天公开的发布会会不会说？因为到现在为止得到这都是秘密传达的这个消息，内部传达的啊。他说这个呢具体不知道，但是内部开会已经定了的内容
至于外部会不会向外部向全社会公布不知道，但是内部呢已经下达了啊。他说我觉得大概率呢可能也会披露啊，但是是否就是说白了说这么清楚说这么明白那不知道，因为内部的传达已经就是完全不管了，要一起通知一起同做操，就要检测这个效果，对不对？就完全放开啊。当然了，这个刚刚说的那个是他们这个中学的试验点，那全社会到底怎么着呢还不知道啊。他说这个呢现在没有特别明确，但是很多社区呢已经开啊，那个我看看啊，那没有了，就是这样。还好最后一页给我发最后一页给我发了三遍啊。好吧，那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那昨天呢我们也看到了，广州是率先啊英雄本茂打响第一枪，广州呢是全面放开这个疫情管控。那么四川呢现在也在这个秘密会议呢内部会议传达了这个中央的指示精神，下面开始呢找这种年轻人聚集的地方呢开始呢做这种完完全全没有任何防护的这种实验，想要看看这个最后奥密克戎这个杀伤力和这个结果啊。那么也就是说呢为期14天，那么也就是说那现在开始14天呢到12月中旬就会有彻底的结果，那应该就是这意思了。北京内部呢也传达了，就说一些年轻人聚集的地方呢是完全放开，完完全全不管了，而且鼓励交流，鼓励接触。那么其他的地方呢，可能就是说没有这么大的这个力度，但是呢，应该也差不多这意思了。不管怎么样，那就是说通过种种的消息，那么就是全面的这个解封了。那这个录音放完之后，这事儿说完之后呢，在这儿呢，就是说反省一下自己。我在二大之前就得到的消息，二大之前我录了一个视频，知道我又说得到了这个不可未经证实的小道消息，二大之后呢就要解封啊。那么应该呢，就是说，但是当时呢想法就是说，因为后面可能这个春节前又有春运的问题，可能要等到这个清明啊。那现在看来呢，就是说可能这一闹呢，有一点提前了啊，比我们当时预计的又提前了一些。然后呢在这个到昨天和前天的时候，不断的有人给我传来的各种小道消息，我在录视频的时候我也说了，我说有两种消息。一种消息呢就是说这个说区长呢得到了这个内部的讲话精神啊，12月1号开始要解封。另外一种呢就是说从12月开始呢就是说变本加厉的这个强力镇压啊。那我说呢，我认为80%的人都会选择这个后边这个消息，没有人会选择前面那个。当然在这里来讲呢，我们也要说，就是说美国驻华大使在这个时候呢没有发挥好的作用啊，他诚心在这里呢煽阴风点鬼火，他没有得到任何消息的情况之下，不掌握任何内部情况的情况之下呢，他知道大家在闹，他诚心的这么做，让你们误认为就是中央呢要进一步的去这个镇压，进一步的这个加强啊，让大家呢闹得呢就更欢，这个反抗呢更激烈啊，反弹呢更强烈啊。那这个时候呢就彻底就暴露了，哈哈，妈的，这叫什么境外，哈哈，反共反华势力啊，终于暴露了，原来就是美国驻华大使啊，这太不像话了。我在这里，我虽然我要承认我两边的消息我都得到了，那我待在这个位置就是说各种消息我都能得到，但是呢在得到消息之后，我自己呢会要做出我自己的判断。那这个来讲呢，我自己就做出了错误的判断啊，就明明在二大之前我都得到消息了，到最后呢我还是做那我还有一点呢，我认为就是习近平丢这脸丢太大了，我觉得习近平就把这面子找回来啊。但是现在看来呢，习近平这个比我要成熟，这儿来讲人比我要成熟啊。在这里来讲，我们跟习近平同志学了一课，以后在面对这种情况的时候也是，就是说个人的这种脸面应该要放一边，应该选择的那个正确的东西啊。这儿来讲呢，这个老习这个不容易啊，我认为老习这次伤面子伤太大了，老习得撒个狠治治他们，结果老习呢并没有啊，老习呢不但没有，而且呢保持呢这个原样，而且呢这个而且还加快了这个解封的速度啊。那这样子的话呢，我觉得国内国外再闹下去的可能性不是很大了啊。虽然我知道啊，这两天这个海外的媒体们还在这个就是说网上这个加码，还是说这个老习要那什么，但是现实情况呢已经完全不足以支撑了。那这样子的话，不管是海内海外，虽然有在闹，但是我们要承认，就是这里边有一部分啊是来这个看热闹的。你看我们昨天的这个我们在社区里搞的这个投票，有好多小伙伴说斯顿哥，你能教教我吗？我怎么能够加入这个社区？我也想参与投票。他不需要，就在 YouTube 社区里，我教过一次，就翻老的视频，到现在还不知道怎么加，笨死我了啊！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不能这么说啊。然后你要到那个用那个 iPad 好像不行，用手机和电脑都可以。到我的频道，你点进入频道，它里边不有什么视频直播播放列表吗？里面有一个社区，你点那个社区进去之后，你就可以选了，好不好？然后啊，我们看看啊，
这个十七个小时了，这是昨天搞的这个投票啊，已经过去了十七个小时，现在有26000人投票啊。那么现在认为习近平会强力镇压的52%，哈哈，哒哒哒哒，一帮笨蛋都跟我一样，全选错了，我也选的这个，哈哈，我也判断错误啊。然后认为习近平会顺势解封的27%啊，那恭喜这个差不多将近30%吧，这小伙伴啊，恭喜你们啊，你们这个答对了啊，全答对了啊啊，不错啊，这个。我也没什么送你们，奖励一桌小红花。呵呵，然后呢，有21%的人呢没有意见，我就看看结果来，谁凑热闹的，好吧？那这个昨天我也说了，这里边呢还肯定会有就是凑热闹的，没什么意见的啊。然后呢，这个凑热闹的跑一边，剩下呢在这马路上闹事的呢，绝大多数其实也就是要这个解封。那只要一解封了呢，这帮人呢就没有这个动力再上街了。那当然我认为肯定还会剩下，我觉得20%或30%就是要什么要民主、要法治、要自由、要什么习近平下台的。但是呢，问题就是说，一旦大部队不足以支撑的话呢，零星的就力量呢已经根本就是组织不起来了。所以我觉得也许海外可能还能组织，因为海外这两天还在组织嘛。可能还在组织，我觉得国内呢基本上就算是歇菜了。国内只要一解封就完了，国内就没有那种群聚的动力和力量了。所以呢，这次呢就算完事儿啊。但是啊，在这里我要说一个，在二大之前我就说过，就是说当时这个美国那个基金公司的这个老板不也说吗？忘了他叫什么名字啊？他不也说吗？他得到消息，中国二大之后呢就要解封。当时我也拿他那个消息来印证我的消息吧。二大之前我录过这么一个视频，你可以去翻翻去。然后呢，这个我看看，我还能找到那期视频吗？我记得我有那期视频，我看我那期视频是，当时呢，他也说，就是说，如果要解封了的话，那么后面的话可以就是说去抄底，弄这个买一些这个股票，对吧？嘿，找不着了，我在手机上不好找，我一会儿在哪儿找吧。反正这个我二大之前录过这么一个视频，对吧？然后呢，就是说当时他也是这个观点。那现在来讲呢，就是这个会当不是会当，反正就是正好就这个时刻就到了，就到了这个时刻了啊。那我之前呢我也说过，我说呢就是说老习二大之后呢开始第三个任期，那么老习呢对中国这个股市呢就是说一直不是很满意，希望股市稍微涨一点啊。那我当时我就说，我认为明年的时候，明年的二大结束了，老习第三个任期展开之后，到明年年底的时候，我认为中国股市可能会站到4000点。那现在来讲呢，进一步，那这两天都小伙伴说你看看都成这样了，你还认为这个四千点吗？就是说明年年底到4000点吗？我到现在为止，我告诉你啊，我依然这么认为，我不但这么认为，我现在更加强烈了啊。那现在这个只要一解封的话，那么中国的这个经济会迅速的来一个报复性的一个增长啊。而且呢，这一次由于经济弄得太糟糕了，明年我相信中央会给各种的这种经济政策会大力的呢去搞这个经济啊，会要把这两年或者说这三年这个防疫的这个损失要弥补过来。所以明年必然是中国经济就是说一个井喷的一个时期啊。所以我个人认为，就目前来讲，是抄底中国股票最好的时刻啊。你们当然了，这个个人观点啊，你们不许可以把我当指路明灯嘛，我经常这么说，对不对？那我现在就告诉你，我现在预计明年年底之前中国股市站上4000点，好不好？但能不能站得住我不知道啊，但是肯定会上起一下，但有可能再掉下来，这个有可能啊，但是肯定我觉得会到4000点上面，就是说哪怕就是说一日游呢，对不对？上几天又下来了呢，对吧？那也上去了，对不对啊？所以呢就这么个情况，好吧。那我知道现在呢海外还在，我看那个哥们们还在这吵吵，要大家闹啊，说要变本加厉，要加压啊。那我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能反应，他们反应真的是太慢了。在这种时刻，真的，我觉得，哎，你别说，我看这个股市反应倒挺快的啊。我看这个股市这两天其实不错，股市没有在跌，有人在抄底，你发现吗？有人在抄底，也就是说，股票市场的人有人得到消息了，你发现了吗？这个港股还有中国国内股票都有人得到消息，有人在抄底，非常的明显啊。所以我就说呢，就是说，在我的这个行业里，我觉得我，你看。2020年3月份，当然我说美国疫情出现拐点，应该抄底了，对不对？你看我的同行们以及我的观众们笑话我的为主，对不对？你看在华尔街那边，我他妈才发现华尔街提前在我输消息提前2天抄底。
我真他妈服了华尔街那帮了，真的是比我还要快，我觉得我那够快的，我觉得这次消息我觉得我也够快的了吧。我在看中国股市那边已经有人在抄底了啊，我就说孙子们啊，不能先给我释放点消息嘛，对不对？老让我慢一天受得了吗？对不对？你早一天的话我也不容易这么难堪，对不对？所以呢这儿来讲呢，我觉得股市里边还是这个牛逼货比较多啊，这个真的是，我觉得我们要去炒股票，反正也还行，也我们基本上也能跟得上，对不对？我们不比他们，比他们慢一两天，没有他们那么靠底，但是我们基本上也踩在右脚上了，这个问题不大吧，对不对？所以呢，那就这么一个情况，好不好？那么当然了，我反正传达的是这么一个情况，因为跟我还说的跟法轮功，我估计跟我说的是完全不一样，对不对？烧伴经常说看了法轮功的视频，再看死龙哥的视频，感觉这是一个中国嘛，对不对？这两个平行宇宙，对不对？那么你相信谁，你就去相信谁。但是我也知道，这个海外的这个华人圈呢，80%-90%的啊，不是信法轮功的，就是练法轮功，要不就听法轮功的，反正呢，都这么个情况。我呢，也是没办法，我只能说呢，就是说这个叫什么？但行好事，莫问前程，好不好？人生呢都是这样子，好不好？好，那这期到这里吧，谢谢大家。